被誉为最美干尸的小河公主，禁止出境借展的银盘男子服饰，镶嵌红宝石的金片面具，伊犁铜武士像。近日，千山共色丝绸之路文明特展在北京大学赛科勒考古与艺术博物馆开展，70件新疆珍贵文物首次进京。在众多文物中，最引人注目的还要数小河墓第11号墓主人，公元前1500年的小河公主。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很著名的小河公主，她是上世纪30年代的时候，由一位德国的探险家在新疆首次发现。小河公主呢，她身高1米52，大家可以看到她的眼睫毛，包括她的头发，都保存得非常完好，并且呢是呈这个棕黄色。那其实本身呢也就体现了欧洲人的一种特点。在小河公主旁边呢还有一个小筐。筐里呢是装着一些植物，名字叫麻黄，这是目前发现的很早的麻黄标本。同样备受关注的还有银盘男子服饰，该展品为出土于巴音郭楞蒙古自治州尉犁县银盘墓地15号墓的男性墓主，他头枕鸡鸣枕，面戴麻质面具，随身衣物品质精美，保存良好。这件文物呢是一组衣饰，那在这一套衣服上呢体现了各种文化在新疆地区的一个交融。这件衣服呢是右衽的，体现的是中原的着衣方式。这件衣服上的纹饰，这一个一个小人呢手上拿着剑，大家会联想到罗马神话中的丘比特，那实际上呢这是在希腊神话中的对应的厄勒斯。那么在他旁边呢有一对一对的羊，这种对羊纹饰呢是波斯地区，也就是今天伊朗地区的一个文化的表现。展柜前，一块五星出东方锦护帛也展现了古老丝绸之路上的文化交流。在这块锦上呢，就像它的名字一样，它有五星出东方立中国这样几个字的织纹。简单理解就是太阳的五颗行星都出在天空的东方的话，会对中国是有利的。那么这个中国可能指的是中原的政权。那么它出土于尼雅遗址，但是呢却用了中原地区古代的一种占星术，那么也就体现了当时新疆地区对于中原的文化认同。此外，人手牛头陶水柱、立特文摩尼教写卷、古帛具、铜牛祭盘、木人俑、玛瑙串饰等珍贵展品也一一亮相，为观众展现了新疆地区的东西方文化交流与碰撞。据悉，展览将持续至2020年2月28日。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